上放满各式各样的美味佳肴，会友们吃得津津有味。澳洲留台校友会庆祝端午佳节，与台大校友会合办野餐活动，现场气氛相当热络。今年留台校友会这个跟我们台大校友会一起合办一个端午节这个野餐活动，我们校友会这次参加了将近近百位，这个大家很庆幸，在这个每个家庭都提供个一份拿手菜来供给我们校友一起享用。留台校友会是一群曾在台湾留学的侨胞回到侨居地雪梨后组成的团体，会友们平时忙于工作与家庭，因此每年的端午节、中秋节及除夕等传统节日都会举办活动联系感情。校友会啊，是在台湾啊留学的多少年的，一直在外面啊事业都有成就，他对于侨帅方面的帮助啊，大家都像一个大家庭一样，融融洽洽，能够对社会的都有所贡献。我们很高兴啊，都参加这一个侨帅的活动。今年参加的家庭各提供一道菜交换品尝，活动结束，每个人还能分到两颗粽子，大家一边吃一边聊，度过愉快的端午佳节。台湾无关电视张世超，澳洲雪梨采访报道。